你看到这个这里切起来的，这是我刚刚切切的，本来是比用两条的。你看一下，你看这个颜色有白吗？我只卖今天的东西哦，只有今天的东西。这条在餐厅海产打一条，不管你安怎烫、安怎煮、安怎料理，这条切切的一盘起来，200几块银哦。拢给我，有水无水，你来看我这物件品质啦，200块。有人要食章鱼饺，我写者，然后标一个，啊，拢给我，麻烦。这一包头三斤，人包过来，谢谢啦。啊，你食章鱼饺啊，来开五包，开三包，这两个，来头前少年头继续我啦。两分啦，一片两分哦，来，来以后后边过我。啊，说你来找一包，两分钱。你，有够好嚼够嫩的，大包啊啦，拼了！哇，这大鸡，我实在是，原来这就两分半，三分重啊。我搁一半现捞啊，迄个套丢爱买哦。什么啊？现捞啊，套丢的，平湖套丢的，就200块。啥物事啊？最后一届哦吼，你若无我先甲放掉。200块有无？三分重哦，规支拢百。华哥，我要些冰块，冰块给我冰箱跟金麦炉。搁200块到人来，200一箱，无人来啊吼！你听我讲，我讲之前平头啊，偷听我，给你一届机会，我发一届就好。这我唔敢放在桌顶，我来放在较济面面完。阮这啊，这一箱，安尼叫一箱的位置啊。阮这啊，一个仔，小包早安。小辣椒，阮这啊，一个仔卖20箱。伊是卖20箱，因为一箱分落去有当少分三个尔，一千。阮这也做够卖鱼仔，即马安尼袂使，我袂甲讲，这是真正，我袂使讲，我若甲讲，旧年买偌济鱼仔，你无啥物事买，我说买的哦，不是买卖回去的哦。这只兔兔，你看一下它的颜色光泽，这是现捞的澎湖兔兔。小小只，整只，有的人喜欢用穿烫的，你都甲烫烫了。我把沙米算了导游，300我招一个，一斤套丢200。那个小卷有讲无？小卷，你我跟你讲，套丢就是小卷，但是你咧讲的有人讲的是像这种，这只是小卷小管，这算鲜的这种青的，这只嘛是套丢，某人讲叫小光啊，这拢会使安尼讲。套丢甲小光啊，其实是同款的物件，啊你即摆查鲜的甲青的咧尔，注意看，300，就套丢只尔哦。啊，无落去啊啦！有够水的，真正现捞，你看这些水啊，最后一届啊，300。这看起来会烂烂的。很新鲜。没有，它听起来会烂烂的。300块。有去给你姐买过了啊。300块，你陪我切一块看卖好不好？好干不？你可以看一下。300块好不？300块好不？好。一起看干不？对。你看这个外皮啦，你看它的外皮啦，我这真正无过恁讲的啊，只要过恁讲的，卖讲过恁讲，甲下晡色水就无同啊。今仔日即阵啊卖无完，甲下晡颜色就不一样，就没有这么白了。加再一个外，足外行的外，讲你的口中在那白，我是讲真的，伊讲我的口中在那白，伊唔知影，这愈白愈青啊，300。